呢位蘇伯講。同門兄弟，同門兄弟，大家都同門兄弟啊！法庭，加油加油！用心，康樂拉公車。化於佐敦高故居。冠劍通天香煙飄，採起我300埕。紅袖原佔牛頭角中一方小破屋，將成背炮於空中，可算中。黃法主師傅上香。個個像我，從無待晚日夜鍛鍊，將那一篇篇經典都謹記心裏邊。個個學會台前練就大細面，我教信念傳頌萬世念。六壬先師，我相請確實應，名望四海濟萬沙。我負責念子，你都想錯盡興，尋覓八方去學法，承擔。